2026年7月31日，快乐星期五，影视行业迎来重磅消息。柠檬影视联合腾讯视频倾力打造的 S+ 集中式无限流大剧《十日终焉》正式官宣杀青，官方准时放出杀青特辑，官宣全阵容演员名单。这部历经111天拍摄，采用3季72集连拍模式的重磅剧集，圆满结束青岛东方影都的全部拍摄工作。肖战作为本剧唯一领衔主演，全程驻守片场，完成旗下的全部戏份。从4月开机，盛夏收官，陪伴角色走完剧中70年轮回长路，也完成了演员与角色短暂却深刻的缘分。剧集杀青前后，全平台预约量逼近150万，牢牢霸占全网待播剧热度榜首位置。原著粉丝与路人观众翘首以盼。剧集从角色塑造、制作匠心、官方背书、舆论趣事到播出规划，层层铺开属于十日终焉的传奇序幕。旗下作为十日终焉的灵魂主角，是国产无限流文学里极具层次感的人物。肖战所诠释的这一角色，糅合顶尖智商与极致破碎感，跳出脸谱化主角框架，拥有独一无二的人物魅力。旗下拥有双重硬核身份，表面上是游走于市井之间，深谙人心套路的职业骗子，私下里却是心理学硕士，对人性揣摩、心理博弈，有着近乎炉火纯青的把控能力。他那句贯穿全剧的经典台词“我叫旗下，是个骗子，我说的话你只能信一半”，精准立住角色底色。谎言是他的保护色，智谋是他的防身武器。踏入规则残酷的终焉之地后，这份能力成为他在十日生死游戏里步步为营的底气。终焉之地有着残酷的底层规则，被困于此的所有人，每经历一轮十日游戏就会被清空记忆，陷入无休止的轮回困局。唯有旗下是特殊的回响者，完整留存70年来每一次轮回里的所有记忆，旁人转眼遗忘的生离死别，于他而言是一遍遍重复上演的酷刑。他亲眼看着并肩同行的伙伴一次次奔赴险境，惨烈落幕，独自背负漫长岁月的孤独，无人共情，无处倾诉，只能以谎言为利刃，以轮回为棋盘，以人心为棋子，在12生肖掌控的致命闯关游戏里默默不居，硬生生为无数被困绝境的普通人一出渺茫却珍贵的一线生机。角色完整的成长弧光，是剧集精神内核所在。旗下的蜕变清晰划分为2个阶段，完成从利己私心到救世格局的升华。最初被困入终焉之地，旗下所有冒险、算计与闯关的初衷十分简单，只是想要打破轮回枷锁，回到现实世界与妻子重逢。彼时他是只为个人执念奔波的凡人妻子，行事功利，凡事优先保全自身。在70轮十日轮回的反复打磨中，他看遍绝境中的人性善恶，见过自私背叛，也遇过舍己为人。无数鲜活生命在轮回里转瞬消散，慢慢唤醒他心底深处的柔软与担当。他不再执着于一人归途，而是主动扛起带领全体被困者挣脱轮回牢笼的重任。身份从被动任命运裹挟的棋子，彻底转变为改写规则、执掌棋局的执棋者，完成从普通凡人到精神引领者的蜕变。这份跨越70年的自我救赎与苍生救赎，赋予角色厚重的宿命感。肖战工作是在杀青官宣当日发布专属告别文案，以旗下第一视角回望漫漫轮回，细数看过的无数轮月光，追逐过的次次晨光，将100余天拍摄里的镜头光影视作角色专属回响，写下这一段轮回，暂存于此，只待与旗下再次重逢。文字暗藏2层深意，既是为旗下剧中漫长轮回旅程画上阶段性，也是肖战以演员身份温柔与角色作别，向观众许下荧幕重逢的约定。月光成为贯穿角色与文案的核心意象。阴霾笼罩的终焉之地少有平和光景，清冷月光便是绝境里难得的温柔，隐喻旗下在无边孤寂里始终坚守的善意与不灭希望。梳理剧集完整拍摄时间线，从开机到杀青步步有序。剧组氛围温暖和睦。2026年4月10日，十日终焉于青岛东方影都正式开机，行业内少见的3季连拍模式，一次性拍完72集全部内容，大幅保障剧情连贯性与画面风格统一性。
拍摄周期从初春延续至盛夏，共计111天。拍摄进程循序渐进，新生代演员穆芷成率先在7月8日完成个人戏份杀青，其余配角集中在7月上旬陆续收尾。肖战作为贯穿3季剧情的大男主，戏份体量庞大，文戏细腻走心，武戏高强度消耗体力。他送走一位又一位合作搭档，坚守到片场最后一刻。剧集主体戏份在7月29日深夜拍摄完毕，肖战通宵拍摄收官重头戏，直至7月30日凌晨6点左右才结束全部拍摄工作，超长待机圆满收官角色旅程。7月31日上午10点，剧集官方微博上线杀青特辑，腾讯视频同步推送物料，官宣完整演员阵容。特辑标语挑战圆满通关，轮回没有终点。结束一开始，静待回响起，精准贴合剧集轮回设定。演员阵容是配度拉满，肖战独演旗下，胡先煦饰演热血少年陈俊南，魏大勋以金丝眼镜、黑西装精英造型演绎楚天秋，穆芷成饰演金元勋。每位演员外形气质贴合原著人设，杀青特辑放出大量高能镜头，颠覆大众对肖战以往温润荧幕形象的认知。多段硬核打戏尽显旗下人形狼灭的狠厉气场，镜头里飞奔飞踹、举椅砸人、吃一腿追击等动作干脆利落，爆发力十足。文戏里隐忍落寞的破碎感，与武戏中杀伐果断的凌厉感形成强烈反差，让观众直观感受到角色多面性。片尾彩蛋成为全网热议名场面，全员喊出杀青祝福语后，画面定格台词游戏才刚刚开始。导演许宏宇现场抛出趣味问题，询问旗下最爱吃的食物，全场工作人员与演员齐声高喊茄子，唯有肖战无奈耸肩浅笑，始终没有开口附和，戏剧反差感拉满。熟知过往经历的粉丝了然其中缘由，原著设定旗下酷爱茄子，而肖战自少年时期误食茄子引发呕吐，自此对茄子产生生理性排斥。10余年来多次在公开采访中明确表示讨厌茄子，茄子也成为伴随他多年的趣味标签。2016年粉丝掀起茄子起义，此后多年采访里他反复重申饮食喜好。2026年米兰时装周后台采访，依旧坚定表态不喜茄子。杀青现场的趣味互动，既是剧组轻松融洽氛围的缩影，也让肖战与茄子的10年恩怨再度冲上热搜。拍摄期间，肖战数次自费请客犒劳剧组，汉堡、炸鸡、烤全羊轮番安排，待人谦和真诚，为漫长拍摄时光增添诸多暖意。顶级制作班底与国家级官方认可，筑牢剧集品质根基。本剧由柠檬影视、腾讯视频出品，许宏宇执导，蒋风之梦执笔剧本，总制片人苏晓、李静把控项目方向。特效交由打造《流浪地球》系列的 Morefs 团队负责，剧组斥资搭建8000平方米虚拟影棚，总投资超2亿元。在当下爱特效泛滥、绿幕速成拍摄成为常态的影视行业，中烟剧组选择逆势而行，坚持实景搭建、手工制作道具的手措式拍摄理念，拒绝过度依赖后期合成。原著标志性12生肖兽首头套全部匠人手工雕刻打磨。内部加装灯珠与微型零件，可切换20余种细微神态，质感远超 CG 产物。废弃教学楼、镜面迷宫、鱼叉游戏等经典闯关副本一实体搭建。鱼叉游戏的光束压迫场景，灯光团队耗13日主展校准灯光，完成实景光影效果。实景拍摄让演员沈浸式入戏，彻底规避绿幕表演的悬浮感，极致匠心扭转前期少量选角争议。收获原著粉丝一致好评，纷纷称赞服化道贴合原著，场景还原度近乎100%。剧集过硬的创作利益收获主管部门高度重视。7月28日，国家广电总局电视剧司司长冯胜勇带队深入青岛剧组调研，实地查看置景与拍摄流程，针对剧集创作提出明确指导意见，要求剧集弱化惊悚灰暗基调，适度删减血腥镜头，紧扣生生不息核心主题，在绝境博弈中传递向善向上的正向价值观，深挖12生肖、4神兽等东方传统文化符号，融合中式美学，打造文化出海标杆，兼顾国内播出与海外同步上线布局。
同时贯彻电视剧加产业思维，深耕衍生开发，拓展文创、文旅、沉浸式游戏等产业链，最大化长线价值，对标国际影视工业化水准，展现国产奇幻剧集制作实力，番为数名细节尽显校战的核心行业地位。官宣文案采用特殊大回车数名格式，校战唯一领衔主演单独成型，换行后再罗列导演、编剧与制片团队。在行业番位规则收紧的大环境下，这份特殊牌面源于出品方的十足诚意。为等待校战档期，项目整整搁置3年才正式启动。剧集采用3季拆分播出模式，第1季共计24集，对应原著前2轮10日轮回故事。官方规划定档2027年暑期档登陆腾讯视频独家上线。开机与杀青前后，青岛2度出现血月天象。开机当日血月叠加平流雾，杀青阶段血色月色再度笼罩城市，恰好呼应原著里旗下血色月夜动身返回青岛，被裂缝卷入中烟之地的开篇情节，宿命感满满的天象巧合，连原著作者杀虫队队员都感愧机缘难得。网友纷纷感慨2轮血月见证旗下来时与归去，注定这部剧集自带传奇滤镜，从孤身入局的骗子旗下，到执掌轮回的破局者。校战用100余天的沈浸式演绎，接住了这个背负70年孤独的复杂角色。剧组以匠心打磨镜头，以诚意雕琢场景，以正向内核包装无限流故事。杀青不是落幕，只是荧幕相逢前的短暂蛰伏。100日轮回拍摄落幕，月光暂收，锋芒静待释放。待到2027盛夏暑期，旗下冲破迷雾赴约而来。10日中烟终将写满格诚意与震撼剧情，与万千观众如约相见。快乐就是，就像和那个什么差不多，快乐就像。